我是18年过来在柬埔寨做扶贫工作，今年有2年多时间。我们是充分运用了国内的一种扶贫工作方法。首先是要到贫困户每家每户要深入去调查，要去了解他需要什么东西，最需要解决什么东西。比如说一般贫困户、一般的农户，他房前屋有这个什么一定的那个空闲土地，那么充分运用了种植了高温蘑菇，这个蘑菇的效果也相当好，保质也相当好。村里的老百姓，虽然他住房周围大小不一的空闲地，他完全没利用，都成了一个垃圾场，堆垃圾的地方。所以我们想了一些办法，一个是搞了一个盆栽蔬菜，另外一个是盆栽那个小米椒。这2个呢，他原来村上都没做过，老百姓也不知道，从来没见过。通过我们首批搞了100户盆栽蔬菜和那个40户的小米椒，效果很好。80%的村民，这些农户其实他没去卖，但是他自己不拿钱去买菜。我们庭院经济刚开始他们是比较不认可的，他们讲了很多的他们实际困难，比如说没有水。讲究那个雨季和旱季特别明显，特别是旱季，它没水。第2轮的时候，他没办法，所以他没法继续再种植这个蔬菜了。所以说现在我们解决了引水工程，把这个也解决了以后，它持续的发展起来就相当不错。